来，朋友们，马上要开始听爆炸了。我们家先介绍一下，等一会儿啊，别着急啊。我们家那个进口的这个威能的那个壁挂锅炉，最近出现了报警，那个报警代码是 F20。按照说明书排解那个胆点呢，我自己尝试了一下，然后呢，不小心啊，我把这个拆了，这个调压阀拆了。 然后就把这里面这里还有个东西，不知道啥玩意儿，反正我也把它拆，然后拔出来的时候，那个水啪全部喷出来了。当时这块电路板这块，我当时也是打开了，有这个水。打开的时候呢，我是没想到它会流水出来，知道吧？然后这个水全部飙出来了，就飙到这个电路板里面去了。然后我身上都打湿了，现在换了衣服啊，之前的衣服头全部打湿了。我吹了接近2个小时吧。 然后现在还原，第一次开火，然后他们本来在这吃饭的，他们跑了，他们说会爆炸，说我水货师傅啊，好，来，看一下爆不爆炸。我刚才用这个吹风机呢，冷风吹完了，吹热风，然后把里面的水，然后用很多这种纸啊，全部把它吸出来了。电路板最后用热风。 也不是热风，温热的风吹，然后看了们来了，录镜不？我不录镜，录镜，炸死了！来，拿远点好吧？看一下啊，第一次通电啊，他说煤气会爆炸，然后他就两个手，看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啊？现在问题不是要解决问题，而是这个机器有没有坏掉啊？ 主要是有没有坏掉？哎，你自己看不到自己，你就这个样子噻。2个手捏着，这晃，2个手捏着，哪有你这样握手的？哎，好，然后呢，现在开始通电，看一下啊。我现在不求那个代码问题能够解决，我但求通电以后它能够正常的运作，然后这个电路板都能够正常显示，不会短路。要不然的话，这个电路板要全部短路的话。 可能还不止之前维修的那个费用了，好吧？来，到这上面，这里还是水，再把这个插头这边水要擦干净，要不然就短路了，真的就被我们家这个乌鸦嘴给说中了。你站这边的，你站这边。我不怕，我怕把我反弹回来了。你正好往下面一蹲。哎，是的。你站这里都看不到，这万一等会儿爆炸了。 冒火花，之前冒水的时候你都没拍下来，对吧？当时个水。谁知道你的水货师傅能够爆水的？水什么飙到这来了是吧？是飙这来了。跟我抖音学的狗头东西，真是。什么事？我还不是挑。哎，通电了。哎，亮了。声音不正常，没听见。还是 F20的。等会儿啊。 清除一下那个故障吧。哎，起码证明这个板子没有短路。你水开了没有？你水开了没有？开了。那个里面那个水开了没？你刚刚喷水，人家也关了水吧？ 把这个热气看能用，没有点着，不用想。这个声音不对。啊，点着了。这个声音不对。点着了，只是有点慢。你把热气关掉，那个水声是不对的。等会儿我看这热气能不能出热水啊？试试。哎，解决问题喽。 哎，麻烦你让师傅来看一眼，我再用，要不然我就没把它关起来。看，热水器里面出热水了，然后再关掉好吧？再看这个锅炉它能不能正常运转。来，给我，你是胆小鬼，起码没爆炸吧？啊？来，就是它按理说现在呀、它应该那个锅炉它就应该开始运作。 然后烧水，哎，它里面有个声音，看到没？
反正我搜了一下，好像是说是这个，因为用的时间长了，没有做清理啊，它这个泵啊里面有堵塞现象，就水质不太好，有污垢。反正我把这个拆下来了，拆下来里面有个那个螺丝，我拧了拧，也是在网上看到了，说是可以把里面如果有碎石的，可以把它解决一下。然后这里有个泵，这里有个泵，这个地方呢，哎，运转了了，哎，烧起来了呢，就这玩意儿，这个，哎，这个玩意儿，哎，对，就这个玩意儿，把它解开，把它打开，然后应该是拿下来清洗一下，但是当时里面有水啊，我就很快把它堵上去了。哎，看到没？它现在开始烧起来了呢，它现在已经开始正常烧了呢。现在锅炉的这个档，这小火苗就是燃烧，然后现在室内就那个水管里面温度是31度，它会到时候会烧到60度的。哎，我好像解决了这个问题哦。老婆，来，好了，你看着，看，我这瞎猫碰了死老鼠。这叫什么三角功夫的师傅？你看，他现在看说明书，没有，我就看安全指数该怎么控制。已经好了，你去看一下。来，你好，稳定1个小时，我离他近远一点。你来看一下噻。我知道现在声音了，我不去。真是，哎，无知。我出了问题，他就不停的开始说我呀，不停的诋毁我呀。他把儿子都躲得远远，他说他把他宝贝儿子炸死了。然后现在已经44度了。来，你要水把它烧高了以后，你再过去。好，那我反正目前现在先不还原了呢，这个把它拆下来就这个样子。然后我等烧了一晚上吧。如果明天都没出现这个 F20的这个报警代码的话，我估摸这就已经成功了。到时候白天的时候再跟大家分享是什么方法解决的哈。要不然的话，你打400电话过来，我告诉你100%让你换这个泵。这个泵估计不便宜，反正我现在解决了一下，哎，解决了就省钱了，是吧？嘿嘿嘿嘿。武汉从昨天晚上起开始变天了，北风啊，狂风暴雨，电闪雷鸣。看一下我现在桌上面，哎呦。血压计、血糖计仪，哎呀，我这还没好，这一直不好啊，我就觉得落下了思想包袱，变成了臆想症。一直想为什么一直都头晕呢？头晕，血压高会晕，然后血糖高也可能会晕，而且血糖长期和那个血压有时候会捆绑在一起的。哎，你看我现在呢，桌上面都是药，哎，好了，今天跟大家继续分享我们这个进口的威能的这个锅炉，目前已经使用了1个多星期了吧。然后今天武汉变天了，正好它也派上用场了。然后上次和大家分享的那个这个没拆来。应该是拆下来的哈，拆下来算了，上次已经说了就不说了。反正就按我之前的那个操作，清洗以后确实非常的有效果，就没有再出现 F22的这个报警。而且我清洗了这个之后，我发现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关于这个锅炉。这个锅炉就是我们这个房吧，我们这是主房吧，我们睡觉的房，我们主房是属于一个锅炉有两条线吧，这个就是它的末端，这是一条线的末端，然后我床头那个地方还有一个末端，就相当于是2个末端。我们使用这个锅炉第2年吧，我就发现这个房间就感觉制热啊，就没有其他的房间那么暖和。当时问过安装师傅啊，他们说，因为是末端，可能也会差一些。而且我发现，当时用的时候是怎么说？它发热的话，这上面是热的，这下面
就是凉的，冰凉的。所以我老婆一直说我们这个房到了冬天开暖气的时候，就像冰窟窿一样的。你从客厅或者从卫生间里面走到我们房间，就明显感觉这个房间里面的温度要低个2度，应该是有的，所以就特别像冰窟窿。但我那次误打误撞把那个调压阀，还有包括那个中间那个东西不知道是啥，我把它拆来，也算是清洗冲了一下。当时冲出来呢，就很多那个杂质啊，水里面有很多杂质，然后再装上去。后来这1个多星期，我发现就这个房间里面温度就没有那么低，不是就反正你就走进去这个房间里面，你不会感觉到冰窟窿这种温差特别大的感觉，而且这个散热片它的上下它都有热啊，不像第2年我们使用这个锅炉的时候，它这个下面它不热啊，下面不热，所以说那个玩意儿每年都要清洗。如果我认为是有条件的话，家里装锅炉，就是在它那个锅炉前端，进水地方还是要装一个滤水器吧，减少水的杂质嘛。可能也会就不用频繁的那样去清洗那个阀啊，主要还是水的杂质造成的那个堵塞，所以导致这个炉子的使用效果呢就不是特别好。我觉得这个方法还挺好的。你想想，如果我要是没清洗，我要打400电话，威能的这些客服人员上来以后，肯定是要跟你说那个阀是要更换的。这个阀我不知道多少钱，有换过的可以在评论里面说一下啊。我感觉起码也要大几百块钱哦，它进口的那个泵嘛。所以每年做一个清洗，或者有条件把它拆出来洗一洗啊，可以省很多钱。对，好了，今天就简单和大家分享这个事儿啊。好了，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